欢迎收看第568期 ETV， 我是主播杨廷熙。烧香在台湾是常见的传统文化，而线香也是最常被使用的贡品。传统手工线香以扩香速度快且范围广为特点，深受人们喜爱。然而随着科技进步，台湾许多香铺改以机械制作，提高生产效率，降低制作成本，手工制香技术也已面临断层。位于嘉义县民雄乡的一间42年老香铺，以制作手工香为特色。他们的线香采用独特的香料制作，并且坚持不添加香精或任何化学成分，展现出最天然的香味。民雄就是有好十几家嘛，我们是其中的一家，自己会做香的比较少，尤其是手工的更少。现在就是已经快要断层了，所以手工的师傅也比较少，所以现在市场的话，像占有80% 都是机器的，手工的就是只占20%而已。现在传统手工制香技术已面临断层，手工制香师傅日渐减少，但何志向还是坚持以手工的方式制作线香。而这种坚持传统制作方式的精神，也让人们更加珍惜每一根线香的价值与意义。做香就是要具备香脚嘛，还有原料啊，还有楠木那个莲粉嘛，我们。这都是天然的啦，是要有那个固定的比例，然后好做底变，然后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，就是完成那个做香的这个成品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线香除了传统的手工制作外，也出现了机器化生产的方式，除了提高生产效率，还降低制作成本，使机器制香在市场上更具竞争力。切香啊，炼香啊，这样子啊。这个比较技术性，如果是机器射出的话，都不用那这些流程，那直接就是成品出来这样子。一般一天的话，一个师傅啊，他能够做到120斤啊，手工的啦。那如果机器的话就不止了。手工的话就是点过去，然后香会掉下来，都是会散开啊。那如果机器的话，然后点下来那个香会一节一节的这样子，它会比较。没有那个散花的那个香味没有那么广。随着生活方式改变，人们对传统祭祀和相关仪式的参与意愿随之减少，传统活动的重要性和意义也逐渐没落。就现在就是烧纸化嘛，还有那个像是住那个公寓啊，所以那个像神厅啊、神明厅啊，就是比较少。现在年轻人对拜拜也没有像之前老一辈的那么热络，所以会慢慢的减少。做这个行业就是要有敬业精神，然后要去摸索，要去研究不断的去经营。这家老香铺多年来坚持以手工的方式制作线香，不仅仅是为了维持生意，更多的是承载着人们对传统文化的信念。中正一报王佳琪、刘颖珍、嘉义民雄报道。巴斯克乳酪蛋糕是近年来最受欢迎的甜点之一，它的特色在于做法简单，材料方便取得，只需要起司、鸡蛋和牛奶就能够在家做出浓郁的巴斯克乳酪蛋糕。口味上比起一般的起司蛋糕较为扎实，闲来无事时不妨亲自动手做做看吧。巴斯克乳酪蛋糕相较于其他历史悠久的甜点年轻许多，尤其近几年在台湾十分盛行，加上疫情的关系，许多人会选择在家中制作巴斯克乳酪蛋糕。巴斯克它是源出于法国跟西班牙式的蛋糕，他们是在巴斯克一个小镇里面所做出来的一个属于家庭式的蛋糕。其实它应该是说是烤坏掉的蛋糕，应该是烤焦的蛋糕，但是无意中所产生出来的这一款，就是它的那种香气啊，还有它特有的那种焦香，因为烤焦了特有的焦香味呈现出来，跟起司融合呈现出来的那个香气，让人久久无法忘怀。在阿姨有印象是，应该是在疫情当时最红，因为它很简单，所以大家喜欢。那讲到巴斯克。其实最早阿姨是在网络上看到的，它
是2019年的时候在美国的纽约杂志所点选出来的一项甜品，是很有名的一道，那时候大家才风靡全世界这样子。但是他在2019年的时候也是网络的票选第一名。巴斯克乳酪蛋糕它就是除了里面有乳酪蛋糕的部分之外，它外面的口感就比较结实，我吃了两种蛋糕的感觉。巴斯克乳酪蛋糕的原料及制作过程都十分容易操作，大家在家中也能亲手做出。巴斯克很简单，它就是 cheese、鸡蛋、牛奶，所以一般它在家里就可以作业，它很容易自己 DIY。cheese 打柔软，鸡蛋、牛奶全部一起下都没关系，然后包括你的淡奶油啊、冻煎全部都下去，然后搅拌均匀，一定要搅拌均匀之后进烤箱，要高温的，至少200度以上的高温，就可以在40分钟以内烤出来一颗 cheese 蛋糕巴斯克。透过巴斯克乳酪蛋糕的历史以及做法，能让大家更深入了解巴斯克乳酪蛋糕风潮。有兴趣的人不妨购买巴斯克乳酪蛋糕来吃吃看，感受巴斯克乳酪蛋糕独特的香气及口感。中正医报李玉轩、马若轩、嘉义民雄报道。以上是本期的新闻内容。近日正值校内期中考试期间，希望同学们在用功读书的同时，也要记得放松休息。我是主播杨廷熙 ，ETV， 我们下次见。